鱼呢？他没拿回去啊？没有啊，应该是放走了。大家好，欢迎回到白 Sniper 大鱼视角频道，我是 Jerry。今天的影片啊，有一点点特别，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钓鱼20多年来是如何影响环境的。起因啊，就是前面这个2公分的浮碳线线头是大坝那一期的，本来呢那期底下也已经回复过了，结果呢还有人啊跑到这个美国 DNR 养鱼保育的影片下面啊，还有其他社媒上面乱说啊，于是呢我就变成了剪线乱丢的油土博了。那剪线和剪线头啊是两回事，这呢是首先要说明的。我本身是从来不曾剪线乱丢的啊，说来说去啊就是线头那个镜头了。那么问题来了，一个2公分的浮碳2.5号线线头重量是 1.7 毫克，算它是2毫克好了。那根据环境污染与毒理综述期刊引用的研究结果，洗衣机啊洗一次衣服排放的微塑料纤维可以达到500毫克，也就是呢250个线头。如果您啊真的对环保严格到一个线头都不放过，那我啊就很难想象您还在家里面用洗衣机和穿合成纤维的衣物了。要不要考虑淘汰一下呢？环境啊永续啊这些啊对某些人可能是口号，对我呢是科学。如果您有科学数据支持说钓鱼人零散散落的钓鱼线头，注意啊是线头啊不是长长的线，是影响美国环境的元凶的话，那就啊请一定要给我指明数据的出处。这样呢一来可以让我提升学习的机会，因为啊我实在是没有找到啊；二来啊我在给我们议员写信要求立法严管美国钓鱼人线头遗弃行为的时候呢，也可以更加的有理有据。当然呢也可以让您的鞭策啊真正的对美国环境起到帮助，帮到这个环保理念后进的国家。不过呢在您列出数据之前啊，很抱歉，您是圣贤，我是普通人。钓鱼啊是以开头那些 pro 为榜样的，只要他们还在讲环保，讲钓鱼资源保护，我呢就一样可以讲。接下来啊就带大家看看美国的普通钓鱼人钓鱼的时候是如何与环境互动的。那钓鱼对环境的2大影响啊，钓线呢确实是其中一个，不过呢是长的钓线，而且它的影响呢最主要的问题就是缠绕，特别是缠绕在野生动物身上，把它们勒死啊、窒息啊、限制行动啊，或者造成很大的伤口等等。所以美国的 DNR 环境署啊、渔政网页上啊一直教钓鱼人啊，钓线一定要剪短到至少6英寸15公分以下，最好呢是1英寸2.5公分左右才能丢弃，即便是丢进垃圾箱哦，也必须剪短。当然了，美国很多钓点旁边呢都会设置钓线专门的回收的地方，也就是呢你可以不用把它剪短啊，直接放进去，这样子呢有专人会把钓线粉碎了以后最后再回收处理。那你要把它丢进垃圾箱的话呢，也必须要剪短的，因为垃圾啊大部分是进填埋场的，进了填埋场不等于垃圾就出了生态圈了，照样会有动物去翻垃圾，会被缠住，会勒死。所以平时啊我勾到水中钓组啊都会把底下线全部收起来，带回家处理好丢掉。这是什么呀？还收上来一个 tungsten weight， 又赚大发了这下。fuck， really？ What is it? What? Lying. Jesus, bejesus. What? 谁的线？好新啊！我操，那么多线，你看看。
今天不是。然后看到吊点旁边的线呢，也必定是捡走的。真是的。哎。然后呢，路亚钓啊，专属的一种对环境的非常大的影响，其实是软饵。现在的软饵啊，很不幸的，依然呢，绝大多数是用聚氯乙烯，也就是 PVC 做的。聚氯乙烯啊，丢弃填满以后啊，脱氯降解，会释放含氯的一系列的污染物。其本身呢也是物理污染啊，大家呢可能也见过钓场旁边啊被水泡翻的这种软虫哈，4寸虫子可以长得呢比脚还长。这也是我回收利用这些本来已经开裂的软虫而不丢进垃圾箱的原因啊。那回收的方法呢，在右上角的影片里面说过了，这里就不再重复了。要说这回收其实我省多少钱的话，其实也省不了多少钱。其实大家如果有空哈，查一下铝合金 CNC 软饵模具的价格就知道了。再然后呢，平时我们钓鱼的时候啊，看到塑料袋啊，必然都会捡起来丢掉，这点大家都会做的，应该。一个垃圾袋，垃圾要除掉。Yep, got it. 我操，不会是谁的避孕套吧？这是谁的破气球？哎，气球放出来了，很好看，飘到哪里去不知道。你看，最后都变成这个垃圾，掉在那么清澈的尼亚加拉河里面，这怎么可以呢？对吧？我们把垃圾收回去，耶。那还有呢，我们在开船的时候。看到浮木啊这些，我是一定会尽力清除的，因为浮木很危险啊，被船高速撞到会有安全的隐患。拿掉呢是大家都安全的举措，而且啊，万一如果是发动机的齿轮箱，也就是 lower unit 撞到的话，会漏油啊，进而就会污染水了。有时候呢，浮木看上去冰山一角，真的是水上看上去一点点，结果拿起来呢就发现啊有点失算了。This will cost somebody like a few $1,000 bucks. So I clean it up. I'm gonna throw it onto the ground. Three pounder， 对，3磅左右的鱼，就是泳力特别大。哎呀，又是这个底。呀，3磅半，3 and a half。哦，胖胖，哎呀，还是个红眼呢。哇，这怎么回事？它吃虾子吧，应该是，它某些色素啊什么的。力气好大嘞！谢谢哦，胖胖的哦，水牛船哦，耶！OK。
哎呀，这里每一条都是黑的，每一条都是黑的。直接跳进网了。我们这样一趟过来，这种体型钓多少啊？好几条了，半打了吧有。就不，哇塞，这个肥肥的哦，嘿嘿嘿。哦。好了，本来呢这些镜头啊是无需专门示人的，就是啊在美国钓鱼的普通人都会自觉自愿做的啊，不是为了给别人看的。但是呢，亏了从16年开始，我钓鱼啊全部都全程录影了，那好歹稍微自证一下吧哈。讲句实在话的话，关心环境啊，心固然是好的，不过你与其啊是在 YouTube 上面啊隔着屏幕透过键盘操美国环保署不操的心啊，不如跑跑腿到你们当地看一下。如果你们当地还没有明细钓鱼法规的话，还不如动动笔给议员写信啊，尽快催促钓鱼立法，多参考美国的渔规啊，多做实用规划，保护合法钓鱼的权利。毕竟成文的法规啊，要比道德嘴炮来的那么有效一点点。当然了，人的活动啊，就是无可避免的会对环境有影响，钓鱼也一样的啊，这是不争的事实。但是钓鱼呢，也是人的一个娱乐的需要，至少吧，不能不管不顾，一刀切的只会禁止。这种呢，表面看是懒政，实际上是一个地方环保不成熟的标志，骨子里边还是这个线头思维在作怪。所以有机会的时候，一定会来聊聊美国形形色色的钓鱼法规。好，今天这个短短的分享就到此为止了，我们下次正规视频再见喽，拜拜。